综艺王牌到新时代的音乐之星，众所周知，综艺节目在娱乐圈有一个看似不变的规律，热度很难持续超过3季。曾经的《我是歌手》、《花儿与少年》和《中国好声音》等均证实了这一点。但在这个传统中，有一家电视台不断挑战并颠覆这一现状——芒果台。芒果台的成功之处在于其创新精神和对经典内容的重新解读。例如，他们如何将浪姐和 P 哥两个标志性角色转化为全新的节目内容，并继续赢得观众的喜爱。P 哥3是芒果台最新的尝试，它不仅赢得了口碑，还引起了大量的社会话题。在这个节目中，32位音乐天才一路过关斩将，为观众展示了他们的音乐和个人魅力。不仅如此，节目还带给观众许多惊喜和感动。然而，每次当观众以为节目即将进入高潮时，节目组总是能够给出意想不到的转折，如同一位调皮的魔术师，总是让观众猜不透下一步会怎么样。这次，节目组宣布，P 哥3将会有更多的创新和意外。作为一档音乐竞技类节目，每一位参与者都有他们独特的故事。有的人是瞬间走红，有的人经过多年的努力，才终于站在这个舞台上。其中有4位成员始终受到节目组的关注和提携，他们分别是林志颖、张远、苏建信和罗杰夫。他们不仅有出色的音乐才华，更有与观众产生深度互动的能力。而另外2位参与者魏哲鸣和唐禹哲，虽然他们在节目中的表现并不出色，但他们依然凭借自己的魅力和才华赢得了观众的喜爱。但是，在这些星光熠熠的选手中，也有一些人并未得到足够的关注和认可。他们是俞灏明、何展成、蛋壳和瘦子。尽管他们都是音乐领域的佼佼者，但在节目中却饱受冷落。这样的现象引发了社会的广泛关注，人们纷纷表示，节目应该更加公正，给每一位参与者一个展示自己才华的机会。总的来说，芒果台的 P 哥3为我们带来了一场音乐的盛宴。不管是那些备受瞩目的明星，还是那些默默付出的参与者，他们都为这个节目付出了自己的汗水和努力。我们期待未来的综艺节目能够更加公正、公平，给予每一位有才华的人一个展示自己的机会。综艺《披荆斩棘》第3季最终形成的4大部落里，要论队长最多的莫过于笑风生阵营及陈楚生部落了。除了陈楚生本人以及4公收编的罗杰夫、Jeff、宝石 Jam，竟然还有蔡国庆和王栎鑫。在 P 哥3衍生节目《团建不打烊》里，陈楚生部落被导演问作为队长，如何让团队里的每位哥哥发挥特长。王栎鑫说几个当过队长的可以回答一下。有人可能也是这时才反应过来，哦，原来他们队有这么多队长，除了现任队长陈楚生，还有已经卸任的罗杰夫、Jeff 和宝石 Jam。面对这问题，宝石 Jam 说，我这队长还有资格说这。或是因为他一当队长就送走了苏小丁，4公得以带队拿冠军，也是多亏了跟3公冠军队王耀庆部落合作吧。但在蔡老师鼓励下，还是说了下感想，我仅代表我当队长的那个时刻，当队长要有责任，要让观众看到每位哥哥。罗杰夫则说，对队长来说，最好的是要给队员表现机会，带领队员做出好的舞台。陈楚生则说，当队长首先要给予信任，你只有信任他，他才敢把自己交给你，然后才会一起碰撞出火花。蔡国庆见他们不怎么敢发表意见，就总结性发言，夸夸以上3大队长，他们做的最好的一点是首先征询所有队员的意见。宝石站见蔡国庆这么客气，而且人家好像也有他自己说的特点，便也恭维一句，所以你也是队长？还真是队长，只是副的而已，而且这副队长只是路过，但也是队长吗？详情见后面。见大家都是队长，唯一跟队长无缘的李玖哲也不伤感，而是很高兴地说，所以我就觉得很荣幸，跟那么多优秀队长在一起。不过，这队长梗有点让王栎鑫难过，因为他忘了自己当过副队长，或者说是觉得副队长没什么价值体现，索性就选择性遗忘。为了刷一把存在感，他说我也是下一季很棒的队长。王栎鑫说这话不知道是不是打算下一季回归披荆斩棘4。直到宝石这样说话可放出去了，
才意识到自己在节目即将结束录制之际说这话不妥，赶紧改口。现在我也是在队长的带领下，所有队员们的光环照射下，其实我也有幸上了墙。我很怕也是如果一次都没上过，还是会有些遗憾的，那是一片荣誉墙，对吧？但糊糊这话也还是不妥，因为有点误伤蔡国庆和罗杰夫，尤其是蔡国庆。他们武功定型的这个笑风生部落，王栎鑫和陈楚生都在2宫上过墙，宝石战和李九哲就更猛了，1、2、4宫都上过墙，唯独蔡国庆和罗杰夫没上过墙，而其中又以蔡老师跟上墙的缘分最有戏剧性。蔡国庆1宫时跟陈楚生一组拿了第4名，没上墙；2宫离开陈楚生，陈楚生组却拿了第1，而蔡国庆所在的王耀庆组却排名垫底。到了3宫，蔡老师又回到了陈楚生组，但3宫、4宫陈楚生部落都没拿第1，且还都是危险部落，其中4宫同盟战还是最后1名，反倒是蔡老师离开的王耀庆部落3、4宫接连夺冠。到了5宫，第1名是胡彦斌部落，而第1名才能上墙呢，也就意味着蔡老师的照片到底是上不了 P 哥3的荣誉墙了。当然，蔡老师其实没多想，还帮着王栎鑫原话，还原自己和王栎鑫实际上也都当过队长的经历。那是3宫他们在创编会的时候，因陈楚生的确是有很多的工作，所以需要选出一个副队长来分担，他就当了这个副队长。但后来听导演说副队长是需要在凌晨3点左右还要沟通后，作息规律的蔡老师就立即把这副队长让出去了，让给了王栎鑫。这一说，王栎鑫想起来了，但却觉得副队长没啥用，然后我整个过程当中一点作用没起，心里就带着那个怨气，这副队长有什么好当的，不能体现我的价值，一点不负责任。糊糊这话要是真的，那生哥的多累呀，要顾自己的演唱会，要顾其他节目，还要顾披荆斩棘。那应该是老妖的玩笑话吧，当了副队长的他应该还是多少分担了队长的部分任务的，毕竟队长是他大哥呀。老妖虽冲动，有点孩子气，但也还是争气的。尽管陈楚生部落武功没拿第1，但王栎鑫却拿下武功人气第1。随着他这第1拿，0713在就业男团披荆斩棘小分队全都当过人气王，这牌面没谁了。说到这儿有点心疼于浩明了，和0713兄弟一起披荆斩棘，结果其他3人都拿人气王，就自己没拿。最后再回到陈楚生部落武功结果，有没有觉得这个部落像去年的吴克群部落？去年的吴克群部落在武功时也是队长最多的部落，而且武功也没能延续前面的冠军好势头，没能拿第1。